孩子如果在医院里确诊呢，是假性早熟，可以不治疗，观察，主要是控制饮食啊，控制一些环境内分泌干扰物质，对这个性发育有影响的这些物质，我们控制，可能他有的自己可以消退，乳房可以消退的。其他的呢，如果是真性早熟呢，单靠控制饮食和中药的治疗，基本上是无效的。所以呢，对于真性早熟，我们是建议注射治疗。注射的药物呢，叫做 GnRHA，这个呢就全名叫促性腺激素释放激素的类似物。现在有两类，一类叫曲普瑞林，一类呢叫亮丙瑞林，国产和进口的都有，有日本产的，有德国产的，有法国产的，有国产的，有北京产的，有上海产的，都有。反正根据你去治疗的那个医院有哪一种，就可以用那一种，效果呢都差不多。就是我的治疗经验，国产的、进口的，我大概各用的都有一半，然后日本产的和德国产的，我也各用了一半，在进口里面都效果挺好的。